们首先将大蒜给它切碎，准备一个容器，我们将大蒜放进容器里面，然后倒入鲜开水，最后我们再加入冰糖，白糖也是可以的，不过最好是冰糖。这个土方法大家可以去试一下。我们现在将它搅拌均匀，让它浸泡10多分钟。好了，现在时间到了，我们只需要每天坚持喝它，你的感冒就能好了，而且它还能祛寒，所以我们长时间喝它对身体是有好处的。大人小孩都可以喝，天气总是下雨，气温忽高忽低，小孩特别的容易感冒。大家学到这个小妙招以后，可以给家里面的孩子喝，保证特别的有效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